历朝通俗演义第二部后汉篇，作者蔡东藩，播讲夏秋年。第28回，使西域班超焚鲁，豫北寇耿恭败权，不入虎穴焉得虎子。却说奉车都尉窦固上次和众将讨伐北匈奴，其他将领都没有立功，只有窦固内路人马行军到天山，斩获颇多，受到封赏。窦固是前大司空窦融的侄子，父亲窦友曾被封为显亲侯。窦友死后，窦固承袭爵位，又娶了聂阳公主为妻，显贵无比。明帝因窦固以前住在河西，熟悉边关的情况，所以让他北伐。天山一战，窦固功劳在众人之上，朝廷又下令让耿炳等人都归窦固调遣。窦固于是想效仿汉武帝，招抚西域，斩断匈奴的右臂，以夷制夷，特选出一个智勇双全的部下，让他和从事郭循一同前往西域。此人是谁呢？就是已故文官班彪的小儿子班超。班彪擅长文辞，官至望都长而去世。他的长子班固字孟坚，九岁就能写文章，长大成人后博览群书，所有九流百家学说无不深入钻研。明帝召班固为兰台令史，让他编撰史书。班固有一个弟弟名叫班超，字仲升，从小就胸有大志，不拘小节。班固上任时，班超与母亲跟随进京。班超在官府打杂，给人家抄写文书，终日劳苦，所得俸禄却寥寥无几。他曾经扔下笔愤慨地说，大丈夫没有其他壮志大略，还应该效仿傅介子张骞，在异国他乡建功立业，博取封侯，怎能长期在笔墨之间过日子呢？蔡注：傅张立功，并见前汉演义。瞎注：这就是成语投笔从戎的出处，投就是扔下，从就是参加，戎代表军队。投笔从戎指扔掉笔而参加军队，也就是弃文就武，指文人从军。左右听了不禁偷笑。班超愤然说，小子怎么知道壮士之志，为什么要笑我？蔡丕：男儿当自强。不久，班超与相面的交谈，问到将来的贫富问题。相面人说，你现在虽然是一个平民，但将来一定会封侯万里之外。班超笑着问他原因，相面人指着班超的面孔说，君厌汉虎颈，飞行食肉，这就是万里侯的相貌啊。瞎注：成语厌汉虎颈就是出自这位相士对班超相貌的评价。汉指下巴颏，颈就是脖子，相当于是燕子的下巴颏，老虎的脖子。厌汉虎颈这个成语是形容王侯的贵相或武将威武的相貌。不久，班超果然得到朝廷的诏令，让他与哥哥班固一同为官。班超也被封为兰台令史，上任一年多，又因有过失被罢官。唯独窦固器重班超的才能，殷勤款待他。等到窦固掌握兵权后，就调班超为假司马。上次追胡虏到伊吾卢城，班超曾担任前锋，得胜回营。现在窦固又让班超和郭循一起出使西域，奉令立即出发。自从光武帝延武修文不愿打仗，西域一带任由他们自己做主，因此车师善善等国又去依附匈奴。梭车王贤、恃强凌弱并吞于田、大渊等国，派部将军德率兵坚守。于田大将休莫霸召集兵马攻杀军德，自立为王。梭车王贤十分气愤，率领各国士兵几万人攻打休莫霸，却被休莫霸打败，伤亡过半。梭车王总算逃回，休莫霸趁势围攻梭车，不料身中流箭方才退兵，在回国途中丧命。国相苏于勒等人共立休莫霸的侄子广德为王。当时秋兹王泽罗被国人杀害，泽罗本来是梭车王贤的小儿子，国人既然敢杀死泽罗，当然不服梭车王。秋兹人又担心梭车王前来攻打自己，索性归顺匈奴，率先攻打梭车，双方征战不休，各有死伤。于田王广德正好趁梭车疲乏，
派弟弟人领兵一万，直逼梭车城下。梭车王贤接连遭遇战事，再增加一个敌人，肯定受不了，没奈何派人出城到广德营中求和，表示愿将女儿许配给广德。广德踌躇半天才答应，等梭车王贤把女儿送交后就撤退而去。过了一年，于田又派出三四万人马来到梭车城下。梭车王贤登城俯视，见广德在阵后跨马扬鞭正在指挥，就大声喝道：你是我女婿，无端前来侵犯，究竟是为什么？广德回答说：正因为大王是我的岳父，我们很久不见，所以特来问候，请你出城结盟，再次修好。贤听了这话，又向广德无意挑衅，但既然是想修好结盟，为什么带来许多人马？当时犹豫不决，因此就和国相居运商议。居运忙说：广德是大王的女婿，关系很近，不妨出去见见。贤打消了疑团，于是坦然出城。广德跃马相迎，彼此刚刚寒暄了几句，广德忽然发出一声暗号，立即涌出几十名壮士，把贤拖落马下，捆绑起来。贤还想请居运出来营救，哪知正是居运私通广德，叫他前来捉拿贤。居运一见广德得手，便大开城门，迎进于田的兵马，趁势将贤的妻儿一并拿下。广德留下将士与居运一同守在梭车，自己押着贤等人回国，不久竟将贤杀死。蔡丕大概是嫁妆未足，故将头颅陪送。匈奴听说梭车被灭，担心广德趁此机会强盛起来，成为祸患，就征发秋瓷、燕齐、玉里等国的骑兵共三万人围攻于田。广德料想打不过他们，就派人乞降，并派出长子做人质，每年贡献财物，匈奴这才退兵，另立梭车王贤的儿子齐黎为梭车王。广德害怕匈奴，也不敢相争。西域各国还要数广德最强，其次是鄯善国王。鄯善自臣服匈奴后，国内无事，班超与郭循先到鄯善。一开始继任国王广还殷勤款待，礼节十分周到，过了几天忽然怠慢下来。班超对部下说：你们知道鄯善为什么薄待我们吗？我想鄯善王广必是因为匈奴派人到来，所以待我们不如之前。明眼人能够在事情未发生前看出端倪，何况事情已经显著暴露。话刚说完，恰好鄯善的使者前来送酒食。班超故意问道：匈奴的使者已来了几天，如今在哪里呢？使者没料到班超一口道破此事，还以为班超已经都知道了，只好和盘说出。班超就把使者关起来，悄悄聚集将士三十多人一起饮酒，喝到酣畅的时候，班超突然对众人说：你们和我一同来到遥远的塞外，本想立大功，求取富贵，现在匈奴使臣才来几天，国王广待我们就大不如以前。倘若他见我们人少，出兵捉拿，送给匈奴，恐怕我们的尸骨就要喂豺狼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部下听了这话，都愁眉不展地说道：事已至此，只得同甘共苦，生死追随司马。蔡丕：遣将不如激将。班超愤然起身说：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瞎注：成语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就是班超创下的。这个成语几乎是家喻户晓，它的意思也很好懂，就是说不进入老虎洞，怎么能够捉到小老虎？比喻不亲身进入险境，就不能取得成功，也指不从事实践活动，就难以获得真知。只有趁夜用火攻打匈奴使臣，他们不知道我们有多少人，一定很害怕。如果能将匈奴使臣杀死，鄯善自然畏惧，功成名就，在此一举了。众人听了还是犹豫不决，半晌才说道：请你和郭从事好好商量一下。班超生气地说：吉凶就取决于今夜，郭从事是文官，听说此事必定恐慌，一旦密谋泄露，我们反而死得更快，怎么算得上壮士呢？蔡丕仍是激将。众人见班超面带怒容，只有乖乖的服从，愿意按班超的话去做。班超命部下装束停当，等到半夜率领这三十多人直奔匈奴使臣的营中。当时北风大起，
众人走走退退，脸上还露出害怕的神色。班超对他们说，这真是天助我们成功，尽管大胆前去，不要有顾虑。说着就令十人拿着鼓绕到营帐后面，并嘱咐他们说，如果看见火光就边敲鼓边大叫，千万不要失约。这十人领命离去，班超又派20人拿着剑在营帐外面埋伏，班超自己领着几个人顺风放火，前后鼓噪声同时响应，匈奴使臣从梦中惊醒，走投无路，顿时乱作一团。班超首先冲入营中，杀死3人，部下一拥而上，竟把匈奴使者杀死，并且还把匈奴使者的30多名卫兵杀得一个不留，一面纵火焚营，把其余100多名匈奴人一齐烧死。当时已经天明，班超率众返回，告知郭循。郭循听说后，不禁吓得要命，蔡丕真是饭桶。紧接着低头沉思，班超已经知道郭循的意思，就举手对他说，从事虽然没有一起去，但我们休戚与共，我难道会一人包揽所有功劳吗？郭循这才高兴起来。蔡丕因人成事，还想分工？班超又召来鄯善王广，取出匈奴使臣的人头给他看，广吓得面如土色。班超趁机宣扬汉朝的威德，叫他从今以后不要再与北匈奴往来，否则匈奴使者的首级就是他的榜样，请不要后悔。广连忙跪在地上叩头，唯唯听命。于是把自己的儿子作为人质，派他跟随班超一起回汉朝京城。窦固非常高兴，上书奏明班超的功劳，并请求再派使者前往西域进行安抚。明帝看完奏折后，欣然说道，班超智勇双全，何不让他前往，为什么还要另派别人？于是封班超为军司马，让他完成先前的功业。窦固奉命，因此又派班超出使于田，并想拨兵相助。班超答道，于田国家大，路途远，就算带领几百个士兵也不顶用，反而会成为累赘，我只要以前随行的36人去那里相机行事就够用了。说完就率众出发。班超一行好多天才到达于田。于田王广德雄视西域，虽然接见了班超等人，但态度十分傲慢，不大恭敬，并召巫师进来决定是否与汉朝修和。巫师装神弄鬼，过了很久才说，神很恼怒，说于田王为何想要倾向汉朝。汉使骑一匹黑嘴黄毛马前来，可以用他的马来祭祀我。广德向来迷信，立即派人向班超要马。班超以探明情况，就说需要巫师亲自来取。巫师到来之后，班超也不多说，拔出佩刀向他砍去，只听哗的一声，巫师的人头已经落地。蔡丕有胆有识。班超拿着巫师的头颅来让广德看，并将以前制服鄯善的情形描述一遍，让广德自己选择。广德十分吃惊，派人到鄯善调查，果然有匈奴使臣被杀，鄯善王广派儿子做人质的事情。于是广德决定臣服汉朝，不属匈奴了。匈奴本有将吏留守在于田监视广德，广德悄悄发兵杀死匈奴将吏，把他们的首级献给班超。班超将随身带的金帛拿出来赠给广德以及广德的部下。彝人生性贪财，见了这些东西自然拱手相庆，甘愿听从约束。于田鄯善是西域的大国，两国归附汉朝后，其余小国多半听从，先后将儿子送到汉都做人质。西域与汉朝绝交已有65年，至此才恢复与汉朝往来。唯独秋兹王建是匈奴所立，没有臣服于汉朝，还占据天山北麓，进攻并杀死了疏勒王，另派秋兹贵人都提为疏勒王。疏勒在于田的西北部，班超想袭击并夺取疏勒，就从小路进入疏勒境内，先派手下田律带着10几个人前去招抚。临行前嘱咐田律说，都提不是疏勒族人，国民一定不听他的命令，你前去招抚，如果他不立即投降，可趁机逮捕他，切勿有误。田律也有胆略，奉命前往，到了都提居住的盘陀城报名求见，都提没有投降的意思。田律见他的卫兵寥寥无几，就抢前一步将都提拖下来，
用绳子捆住，兜提左右不过几个人，没一个人敢上前保护兜提，都躲在一旁。田律得以把兜提牵出去，飞奔禀报班超，班超急忙赶往疏勒，把该国的将吏全部召来，慷慨地对他们说：秋瓷王无道，你们正应当为以前的君主报仇，为何投降胡虏？国人回答说：力不从心，只好从长计议。班超又说：我是大汉使臣，特来安抚你们国家，你们如果能听从我的命令，何须害怕胡虏？前任君主有没有后代？应该立他为王。国人回答说：没有，只有侄子于勒还在。班超就令人把于勒迎来做疏勒王，让他改名为忠。国人十分欢喜。班超又把兜提推出来问众人：这个人可以杀吗？众人都说可以杀。班超却说：杀一个庸夫有何用？不如把他放回，让秋瓷知道大汉的威德。众人都很赞成。班超于是命人将兜提释放，叫他回去告诉秋瓷王，立即投降汉朝。兜提幸得免死，诺诺连声，拜谢而去。蔡丕、此等人原不值乌刀。班超安定疏勒以后，派人将此事禀报窦固。窦固当时正在奉诏出师，前去讨伐车师，就命班超暂时留在疏勒，不必匆忙返回，自己和驸马都尉耿炳、冀都尉刘璋领兵出敦煌至蒲类海，击破白山的北匈奴兵，然后直入车师。车师向来分为前后两个朝廷，前王居住在交河城，后王居住在兀图谷，两城相距约数百里。车师曾归附西汉，西汉衰落以后又归附匈奴。窦固进入车师境，因考虑后王路远，山路崎岖，不如就近攻击前王。但是耿炳说，车师前王是后王安德的儿子，如果先攻打后王，取胜以后，前王自然不战而服。窦固犹豫不决，耿炳愤然起身说：我愿意前往。说完出营上马，率兵北进，众军不得已随行。耿炳赶到兀图谷附近，攻破敌人的营垒，斩杀数千人。后王安德非常恐惧，慌忙出门迎接耿炳，摘去王冠，抱住耿炳的马脚，低头起降。耿炳领他去见窦固，窦固令安德招降前王，前王当然听他父亲的命令。平定车师后，窦固又上奏请求恢复设置西域都护，分设兀己校尉。瞎注：兀己校尉本来是一个官名，负责掌管西域的屯田事务，现在这一官位被分设成两个官位了，一个叫兀校尉，另一个叫己校尉。朝廷立即派陈穆为都护，司马耿恭为兀校尉，屯兵车师后王部金蒲城，业者关宠为己校尉，屯兵前王部柳中城。窦固班师入塞，静候朝命。朝旨令他罢兵还京，窦固不敢为慢，自然难归。不久已到永平十八年春，北匈奴听说汉兵已经退去，便派左路离王率两万骑兵攻打车师后庭。车师后王安德庸弱，无力抵抗，立即派人到金蒲城向耿恭求援。耿恭部下不过两三千人，不便多出，只让司马领兵三百前去营救。看官试想，三百人如何济事？瞎评：杯水车薪，无济于事。一到兀图谷旁，不知匈奴军一扫，汉兵全军覆没。匈奴兵杀进汉兵，气焰更加嚣张，立即倒入兀图谷，乱砍乱杀。可怜车师后王安德也被砍死于乱军中。匈奴乘胜进攻金蒲城，耿恭把毒药涂在箭头上，等胡虏过来，命令将士立即射去，边射边喊：汉家箭有神的帮助，如果被射中就无药可救了。胡虏中箭以后查看伤口，果然迅速红肿溃烂，于是人人吃惊。凑巧又刮起狂风，接着下起暴雨，耿恭的军队正处于上风，顺势反击，杀死了很多匈奴兵。匈奴兵更加怀疑耿恭有神灵相助，相对惊愕地说：汉兵深得神佑，我等枉送性命，不如罢休。于是相继退去。耿恭料到匈奴必定会卷土重来，就巡视疏勒城。蔡注：此非疏勒国城，见有涧水，便领兵占住。春去下来，匈奴果然来攻打疏勒城，
耿恭悬赏招募壮士，得了数千名壮士作为前锋，自己率兵跟进，又将匈奴打败。胡虏还不肯离去，屯兵城下，堵住涧水，不让流入城中。耿恭回城据守，将士们断了水源，十分焦渴。耿恭急忙下令在城中打井，掘地15丈，也不见有水涌出。将士不得已，只好挤榨马粪汁解渴。耿恭仰天长叹道：“我听说李广利曾拔刀刺山，涌出泉水，现在汉朝如此强大，岂能没有神明保佑？我要虔诚祈祷。”说完整好衣冠，在井边跪拜祈祷。过了一会儿，竟有泉水涌出，滔滔不绝，众将士齐呼万岁。蔡丕：“这就是至诚感天。”耿恭令将士们暂时不要喝，把水运到城上拿给匈奴兵看。匈奴兵都诧异地说：“汉朝校尉真是神灵，怎么能再侵犯？”一声喧哗，胡虏一齐逃走，耿恭也不去追赶，修成自顾罢了。瞎注：耿恭是耿衍的侄子，耿况的孙子。此时明帝在位已有18年，皇子刘达深得马皇后喜爱，早已被立为太子。那时刘达已18岁。此外明帝还有8个儿子，都是后宫妃嫔所生。长子名叫刘建，封为千圣王，幼年夭折。刘建被封为广平王，刘恭被封为巨鹿王，刘党被封为乐成王，刘衍被封为下邳王，刘畅被封为汝南王，刘秉被封为常山王，刘长被封为济阴王。众皇子都很年幼，均留在京师。明帝亲自决定封国的大小，美国只有几个县，仅为明帝兄弟所得封地的1/2。马皇后进言说：“众皇子的封地只有几个县，是不是太少了？”明帝答道：“我的儿子岂能与先帝的儿子相同？只要够他们吃穿就可以了。”蔡丕：“意在言外，并非只是节俭而已。”当时司空扶公已被罢官，改任大司农牟荣为司空，司徒邢牧接替于延，任职2年。恰逢淮阳王刘延骄恣无度。蔡注：刘延是明帝的异母弟，为废后郭氏所生。有人上书弹劾，说刘延与大舅子谢衍及姐夫韩光招纳奸诈狡猾之人，私自制作图谶，诅咒朝廷。这一案情被核实，连邢牧也受到嫌疑，下狱处死。谢衍与韩光全部伏法。瞎注：韩光的妻子是光武帝的女儿馆陶公主，韩光本人则担任驸马都尉，因此韩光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位娶了公主的驸马都尉。过去驸马只是官名，从此以后驸马一词才有了皇帝女婿的含义。话休续繁，只有刘延因为是明帝的弟弟而减罪，受罚较轻，被改封到富陵，封地只有2个县。另用大司农王敏为司徒，不久王敏病死，明帝召汝南太守鲍玉入都，提升他为司徒。鲍玉是前司隶校尉鲍宣的孙子，前鲁郡太守鲍勇的儿子。鲍宣娶桓少君为妻，路车回礼，善修妇道，时人称为桓鲍，与梁孟齐名。蔡注：梁孟即梁鸿、孟光。瞎注：路车回礼是出自鲍宣夫妇的一个典故，也有一个与此同义的成语路车共挽。路车是古时候的一种小车，挽就是拉，路车共挽是指鲍宣和桓少君一起拉着路车回归乡里，借指夫妻同心安贫乐道。鲍勇与鲍玉先后出来做官，桓少君仍然福寿康宁。鲍玉曾经从容地问祖母说：“太夫人可曾回忆挽路车的往事？”桓少君回答说：“我的婆婆说过，存不忘亡，安不忘危，我怎敢相忘呢？”蔡注：碰巧鲍宣的女儿也是一位贤妇。不久桓少君去世，鲍勇丁忧回原籍。瞎注：丁忧是指在父母或祖父母去世时，官员要回家守孝3年，在此期间不做官、不婚娶、不赴宴、不应考。曾国藩当年正在率领湘军与太平军作战，他的祖父刚好去世，但清廷特批曾国藩不必回家丁忧，所以曾国藩得以继续作战，终于灭了太平军。守孝期满后又担任司隶校尉，守法不阿，权贵收敛，终于因直言违抗旨意被外放为东海相，
并终于任所。鲍玉开始时任高督长，因除暴安良被提升为司隶校尉，他奉法守正，很有祖父的遗风，三世为司隶校尉却是难得。不久又任汝南太守，政绩卓著，待王敏做了司徒后，明帝赏赐给他很多财物，表彰他的功勋。鲍玉的儿子鲍德也被封为郎官，可见得到善人遗留下来的德行，数世不衰。鲍宣虽然枉死，子孙终于得到高官，扬名后世，祖上有之，也应含笑九泉。就是桓绍君的三从四德，从此也名垂史册，并美流芳。小子有诗赞道：修德由来获鲍龙，蝉联三代镇家风，须眉巾帼铜千古，宛露其心冠始终。鲍玉位列三公刚一年多，国内忽然遭到大丧，明帝驾崩，事需详表，试看下回自知。蔡后评：西汉有张骞，东汉有班超，皆为一时人杰，不可多得。我说班超的功劳要超出张骞。张骞依靠大量的贿赂来结交外夷，虽然足以断匈奴右臂，但却浪费金帛，重耗中华，虽说有功，但也有大过。而班超只带将士36人，探身虎穴，焚杀鲁史，以见胆力。后来又抓兜提，定疏勒，指挥任意，制敌如神。而对于华夏的财力，并不随便浪费，如果没有过人之才智，怎么能做到这些？耿恭以孤军屯万里外，两退匈奴，初用毒箭下鲁，据征谋略，既以败景得权，更建京城。如果像耿恭这样守边，何须有长城呢？可惜陈穆、关宠这两位边将都不如耿恭，车师将定而仍未定，这就是古人之所以闻皮思将啊。瞎注：闻皮思将的皮指军鼓，闻皮思将就是指听到军鼓声就思念良将。这个典故出自《礼记》，原文为：君子听鼓皮之声，则思将帅之臣。